大家好，欢迎收看我养你，我是陈鑫。在这种天气下我们说这个感冒发烧咽炎呢，这些病现在很常见但大多时候感冒好的差不多了鼻塞也疏通，也不那么堵了，咳嗽还会一直延续下去有多的是半年都止不住那么遇见这种情况，大家采用什么样的方法呢？后来我们让这个栏目组也是做了一个小调查大伙儿方法众多，但听着还都挺靠谱有人呢怎么办呢？吃点甘草片有时候咱们这老药蛇胆川贝叶大多数什么煮点梨水加点川贝能忍就忍了，有的时候但你问效果，有的时候立竿见影，有的时候呢，刚才我说了几个月都不见好，怎么回事为什么同样用一种药，有的时候好，有时候就不灵了呢？这就是因为咳嗽，我们中医就分成很多种症型，它病变的程度轻重不一部位深浅不一，原因也不一样。所以说您老用同一招去缓解，肯定是有时候就不行。清代我们有一个名医叫徐灵胎，他说诸病之中，唯咳嗽之病因各殊而最难愈治或烧物则贻害无穷。什么意思？就是说你咳嗽病因多治疗难度大，容易落下一老病根我估计呢，实际上很多人都有这样的经历，什么呢？咳嗽白天还好，一到晚上就不行尤其午夜时分，嗓子眼就觉得特别痒，也没什么痰，干咳而痒咱们有句成语不叫百爪挠心吗？这好，百爪挠喉，有的时候恨不得伸进去想挠一挠，但这一咳起来就更痒，怎么办？越痒越咳，越咳越痒，有的时候胸腔都有声音，特别难受我们遇见过有一次栏目组有一个导演咳嗽严重的时候呢，11、12点咳到这凌晨4、5点都不太好，整宿就不用睡觉了自己难受怎么办？家里人也受不了，跟着一块受罪，最后熬不住了怎么办？请假在家专心养病就这么一咳嗽，常见的一小病就能把人给击垮。最严重的，我们见过一个临床病例，什么意思？咳嗽时候呢，往回倒吸气，在气管，最后这一口气闷的，咳还咳不出来，只倒气儿，然后最后去一检查，送医院怎么办？这胸骨、胸椎后边都有轻度的错位所以也是很严重，大家不能小看。那典型的感冒后咳嗽特点呢，咱们可以小小总结一下，比如刺激性干咳、无痰或者少量白痰、咽痒，到了晚上的时候加重那怎么办呢？其实有一小经典方子叫止嗽散，老方子了用荆芥6克、桔梗9克、白钱9克、紫苑9克、百部9克、陈皮6克、甘草3克水煎服，一天呢分几次服用，我们觉得好2、3小时就可以喝这个小方子呢温润平和，不寒不燥，结果喝了2、3副，这病就全好了。那么除了止嗽散的很多，你比如香港我们去地区有人买点药，太和洞的9颗丸回来以后的气管炎丸，包括我们很多很多的小方特别好但同时呢，除了方子这个药以外，还有药食同源很多东西。你比如当晚上咳嗽，这个咳的睡不着觉的时候怎么办呢？睡前您舀1小勺蜂蜜椴树蜜槐花蜜都可以，含着慢慢的把这个蜂蜜咽下去，对咳嗽的症状也会减轻或者以前我们有过，北京地区有个叫芝麻冰糖水，简单，生芝麻15克，冰糖10克，放到碗里，拿开水一冲就可以喝对于这种夜间咳嗽是有效的但是针对无痰或者少痰的患者其实咳嗽还有很多很多症型所以大家记住别这是一种方法用到底儿。冬天的咳嗽呢是一个很常见的病大家记住病因症状各不相同那么咱们今天呢聊了感冒后干咳不止怎么治疗，咱们下期节目呢接着聊我养你，一生一世养着你，咱们明天见。我养你，每天1堂课，每次解决一个养生问题，小小的改变就能带来大大的不同。应广大群友的要求，
我们将陆续推出陈新院长特别配置的食疗养生方，每个养生方都是赢得了无数好口碑才推荐给您。无论是美容养颜，还是解决身体不适，都能一一满足。有需求找群主，只为您的健康。